健康之友，选择母婴宝典，选择孕妇宝典。进入孕妇宝典后，会有内容的免费样例供用户参考。用户可以输入预产期或者末次月经首日的日期作为当前怀孕周期的判定。如果用户选择预产期为输入参数，则流程如下：发送请求，日期已确认。用户可以选择付费类型，有包月付费或者单次付费。选择包月，提示是否支付。订购提示，订购确认后，您会收到一条定制信息。打开收件箱，阅读信息，回复信息订购服务，编辑任意短信内容，发送。完成后，您会收到一条订购成功的信息提示。阅读信息。用户也可以输入末次月经首日的日期作为当前怀孕周期的判定。如果用户选择末次月经首日为输入参数，则流程如下：发送请求，日期已确认。用户可以选择付费类型，有包月付费或者单次付费。选择单次付费，发送请求。点拨确认后会出现服务扣费提示，提示是否支付。订购提示，返回到孕妇宝典，返回到母婴宝典，返回到健康之友，选择农业百科。进入农业百科后，会有内容的免费样例供用户参考。系统会根据用户的手机号确定用户的位置，并且可以精确到线。用户可以在当地特有的农产品中选择3种感兴趣的类别。发送请求，用户可以选择付费类型，有包月付费或者单次付费。选择单次付费，发送请求。点拨确认后会出现服务扣费提示，提示是否支付。订购提示，返回到农业百科，选择娱乐天地，选择天气预报。进入天气预报后，会有内容的免费样例供用户参考。发送请求，用户可以选择付费类型，有包月付费或者单次付费。选择单次付费，发送请求。点拨确认后会出现服务扣费提示，提示是否支付。订购提示，返回到天气预报，返回到娱乐天地，返回到获取新服务，返回到主菜单。